带大家看看，没人带，连门都不好找的烧饼加一切。老板，这肘子烧饼怎么卖？哦，7块钱一个。行，给我来一个。好嘞，好嘞，稍等啊。在这吃还是在躲啊？在这吃。哦，行。再给我来个肠的，还有俩素的啊。肥肠是吧？对。这是哪儿的这种做法的烧饼？定州望族那边我们是这种烧饼。给我来点皮。好嘞，我给你皮。喝点什么稀的？都有什么呀？有豆腐汤，1块钱不限量，在那屋里自己盛一盛。哎，好嘞。家人们，别说没告诉你们，这个豆腐汤看着平平无奇，但喝起来真的是有说法。再配上点小咸菜解腻，又是给文旅寻找烟火气美食的一天。